是不是也该给我一个名分了？陆凡，承欢记来了。妹妹卡点发博，向阳而生四个字好明显，向日葵好多，这不仅让人想起了哥哥骄阳伴我，还有哥哥给余生画的向阳而生。承欢记4月9号定档，央八和腾讯。就这定档消息已经有百万人在聊了，又是热聊第一。别问那么多，麦总的手势怎么那么眼熟呢？03号3.3，你说咋一看像不像大写 X？30号妹妹猫眼眼镜活动，哥哥猫人代言，一家子都是猫，哈哈哈。哥哥就是喜欢圆，拼的手工也是圆，还和妹妹穿的情侣装。31号值得纪念的日子，那是笑笑和顾魏结婚的日子，也是余生收官的日子。9号晚上终于见到了承欢记，激动。可是哥哥看到这个视频是不是也坐不住了呢？呵呵，那也得忍着了，看看妹妹去魏博显火呀。卖承欢已破3000万，还有新的代言就要来了，恭喜恭喜。哥哥家小事在7号忍不住发博了，因为9号以后是不是又要隐身，所以提前先撒狗粮，卡点长久赞哦。这里边的照片没有一个是高兴的呀，除了白就是黑，这是在隐忍，在吃醋，在无奈，但又在高兴吗？我是看到了这一组合就是一个大大的歪，懂了吧？向日葵又俗称太阳花，哥哥说过向阳而生，亲自画的向日葵，妹妹也是哥哥亲自认证的小太阳。这次承欢记向日葵多多，好消息又来了，哥哥电影推介会妹妹新代言，大红大紫，哥哥有直播，这和妹妹一样是职场精英了。巧不巧，完美避开了妹妹承欢记的首播。还有更巧的，前几天哥哥直播做的拼图，他说看到叶子就有了构思，看来余生真的是走了他的心。好紧张，妹妹和哥哥一样是不打算藏了吗？发博手捧向日葵花束四张全有，很幸福的感觉。这不，有眼睛的网友就发现了这束花的不同。对了，就是这个花束的绑带，看到了吗？这是用了8倍的望远镜看的，上面的字母多么抢眼，这还不实锤吗？妹妹很高兴，就勇敢秀出来了吧，惊喜吧。哥哥太用心了，真的是藏不住呀。妹妹的承欢记播得也很好，哈哈。有网友说这束花不是很贵的感觉，这可能是家属亲自包的吧。咋的，这个品牌还卖花了吗？哈哈，哥哥小心思，藏不住，估计也不想藏了吧，哈哈。你俩这是故意的吧？是告诉我们要用眼睛去看。哥哥全球代言新物料，妹妹前几天新代言物料，你就说吧，谁家 CP 会这么巧？是我家的，我家 CP 的是真的，哈哈。最佳老公人选，结合上几条视频看，细节糖好多，真的好喜欢这张照片。余生一起慢慢走，这是又美又飒，是不是有点迷之可爱的反派？看看这里面有谁，是不是有点眼熟呢？看到了好多细节糖，红加蓝，这个红多显眼。妹妹卡点发博发抖，这个时间点特别好，15点，你说巧不巧？你就看吧，妹妹发的这些照片都居中了呢，用心吧。你俩逐渐的同化了，夫妻相十足。你看妹妹发博多3分，照片儿3行，反正就是离不了3，哈哈。这几天作为他俩的粉丝来说太幸福了，妹妹勇敢地发了很多细节糖，也让我们知道了她有爱的人，呵呵。就差报名字了吧，除了3还是3，逐渐被同化了吧，越来越有夫妻相了。我觉得我更新视频的速度远远跟不上你们发糖的速度了。大家还记得这个小胖司机吗？哥哥专属司机在23年4月19日热搜一直不退，俩人可都没有辟谣。今年哥哥也发博了，卡点来的北京文艺卡点儿转发哥哥的博，还是娘家人明白。妹妹更有意思，发的博除了3还是3，就是3。这果不其然，哈哈，哥哥发博了，你说巧合不？看看那视频，又是烤火，又是电锯，又是刀啥的，哈哈。去巴黎铁塔，我们去布拉格桥下，我们去最浪漫最动人但别人不知道的